吃什么吃什么，别说啊！小牛们别掉掉，跟我别来靠一靠，让我学。根本要很特别多，要学你就学这个，过来！一碗辣酱鸡腿饭，叔大哥得不吧？辉煌时刻人人有，你就不能让我先一手？啊，真香！哎呀。 崔海生，风来到，我还得玩也不错。招呼福利，马来手，你那是个很好的。我掐不过大哥，还掐不过你吗？到这边的鸭子都飞了。来了，我喜欢。差点大胃啊！给我来点大。来劲！喂！ 闭嘴！哼！要的就是这感觉啊！什么情况啊？哇！不急不厉，一身和，最后一碗啥都有啊！哇！这么大个肘子呀！ 给你看过了吗？哇，某好一气啊！又吃大肘子了，嘿嘿。多谢我的粉丝呀！祝我的粉丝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啊！哦，大哥，明天是啥呀？